文和林子祥生活近照。57岁的叶倩文不再年轻，今儿孙满堂。叶倩文不但长相漂亮，也是一位实力派歌手。她演唱过《潇洒走一回》《祝福》《焚心似火》等经典歌曲。在乐坛多年，她赢得了不少奖项。叶倩文和林子祥当初在一起的时候并不被大众看好，还一直被冠上小三的头衔。和林子祥生活在一起后，两人过非常幸福，性格脾气也很般配。一转眼林子祥已经70岁了，儿子也早已经成家立业，升级为爸爸。如今很少露面的林子祥生活过得悠闲自在，没事的时候喜欢待在家里照看孙女，孙女也很喜欢亲近爷爷。56岁的叶倩文也开始了发福变胖了，但是气质依然不减当年。叶倩文已经当奶奶了，从脸上可以看中女神不再年轻，但却依然时尚有魅力。